选3个这个。这样子不是？我多选不是？最好了钱。选一腿20，你2腿选1把给30个洋镐。我选腿嘛。你选。这个斧子我加点铁，给我弄个5号这个斧子得好多钱？你这斧子是个金钢的，选口就行了。木面钢，本身就是钢。选个口，你开款的，开款的。选口50块。